那针对有新冠肺炎出院患者出现复阳的情况，钟南山院士就表示说，出院患者复阳可能涉及自身情况、核酸检测等多种因素。一般来说，康复患者不会再次感染，复阳患者需要进一步的核查、复查。如果持续是阳性的话，需要回到医院进行密切的观察。现在看起来就是，有不少的媒体都问了，那出院了以后核酸检测又复阳了，大便里头也有阳性，怎么看？我的看法呢是，针对这个病啊，这个一般流感这些情况是比较少的，但是这个病我们根本就不知道它的过程，我们一边看啊，一边它一边发展，我们一边看，所以我们不能下绝对的定论。但是一般来说，这些病毒的感染的规律都是一样的，只要他身体里头出现了 IgG 抗体，而且增高的很多，当增大了4倍呢，就可以给别的人献血浆了啊，救治别人了。但升高的很多的话，一般这些病人不会再感染，这个很明确啊，微生物的规律。不要说这个病人一发现有些什么残余啊，有些时间就认为他再感染了，假如说他病毒他的身体已经产生足够量的抗体，这个 IgG 抗体是针对新冠病毒的抗体，这样他不会再感染，这是规律。至于他这个肠道粪便里头可能还有些残余，这个会不会他有自己的规律？比如说肠道比较长啊，有些残余还排出啊，那么现在的要害不是他自己会不会再感染，他的要害是不是传染给别人？这一条呢是值得我们注意观察的。至于他本人的话，假如他抗体升高是不会再感染。大家知道，得过一次流感，近期内他不再得流感。